三类一呀。一卦嘞，所以诸位要脱眼，不要被那个卦绑住了哈。这个三雷仪啊，戊畜之后啊，畜就是子嘛，就是鸡，累积了很大以后呢，来可以啊，就好像这个小孩子生在妈妈肚子里，哦。还是一个受精卵的时候，它不会出来，没有鸡嘛。慢慢积了10个月以后大了，可以出来，可以养了，哦，可以养。所以宜呢，就是讲养殖道，好，养殖道呢为宜，哦，这宜。你看这个卦，如果你上下中间都是空的，上下两个阳的，就像嘴巴张开来的样子，有没有？在咬东西。口中含物啊，在咬东西，哦，在养的吃东西的象，哦，外实中虚的象，外面两边都是实，中间是虚的象。这个人啊，要以养啊，一个人要养，就好像小到看着人口中在吃食物，在养自己。在天地之间，大到可以看到我们天地啊，养万物啊，那环保就在讲这个。那我们古代的圣人呢，哦，养贤呢，哦，如何培养出贤人来？哦，人呢，养生呢，养生之道，养行呢，哦，或者是养德，哦，道德，还有呢？如何养人，如何带到你的手下，通通是养之道。哦，所以三类一专门讨论的是如何去养，哦，如何去养。那到了人间道呢？第一个呢，《易经》上面说"自求口实”，这是自养之道。就是说，你自己要求每天讲话要讲实话，不要去乱讲话，啊，不要添油加醋讲话，就按照事实陈述就好了。这个是自养之道，你要自己养自己。现在的人呢，今人不是这样子，啊，口罩谣言呢，啊，哦，这个呢，自凶乃不知阴哦，这个为什么不知自养啊？不晓得自己养，哦，所以那个人在讲假货、造谣这种人呢，你就说他不会养，不会养自己，哦，现在大部分人都停留在这里，啊，哦，那你知不知道那个人为什么喜欢散？怎么会造谣的？那吹火嘴，对不对？还有这个口不闭齿，对不对？嘴巴不能闭齿，哦，还有这个眉上的天柱纹两眉啊，左眉一直通到天，两个眉在这边，左眉眉上一条纹上一直通到印堂，穿破整个印堂，这都是表里不一，是讲话阴险、尖酸刻薄的，那第二个呢，养得到哈。必一定要抓到一个原则，必这是自养，对外面的养必上下相应，哦，一定要上下相应。这个上下相应呢，《易经》上面就给我们一个名词，叫做"颠夷之界”。什么叫相？为什么要像《易经》说上下相应呢？你要以同类啊，才能养啊。你要上下跟你相同，同样的志向，同样的看法，你才会去互相去养，啊，互相争议。现在小人不是这样子，小人谁能养我，我就追随他了，懂不懂我意思？哦，不会找同类的，只要对他有利的，他都跑去了，就到头来呢，自取其辱。
这叫做易经叫颠仪之见，养之道一定要上下相应，好、哦，一定要上下相应，这是为臣呐、啊，啊、哦，这是两这个第二个讲的是君臣，就是臣子，啊，为将为相啊，都要掌握到这个原则，所以你不是做老板，你做主管的时候就要注意，啊、哦。如果你是董事长，你就是总统，君王之养。君王遇到养的时候，易经就提出来一个原则。这个人呢，如果是姓柔之人呢、啊，为君。当你发觉到第五爻君位的是柔爻的时候，君王的人当皇帝的人，个性很柔，好、哦，个性很柔。那你呢，遇到这种行星呢，可以养这个。你知道养之道呢，可以养贤才，比你英明能干的人要养贤才，这个时候呢，可平安呢，于治世。当天下太平的时候，你是君王又姓柔，你养贤才没有关系。好，如果遇到天下艰危困顿的时候，你贤才再强，你是柔弱姓柔弱的人都不能养，因为会招凶。啊，会招凶。那在养之道里面呢，他讲了一个人间啊最美的事，当个天官要知道。他说啊，叫做游鱼之美啊，不是游鱼啊，啊，迪化街那个游鱼干不是啊，游鱼之美。这个游鱼之美呢，也是一样。就是等于是易经的第六爻了。君王呢，为柔顺之才，但是能够用贤，用贤且信贤，信用贤德的人，而贤德的人呢，要知道他对你的恩，知恩不报啊，知恩啊，知道你这个养我。知恩受养啊，哦，能施济天下。今天我就遇到一个很感动的事情。这位先生呢，他在纺织界做事情，老板一直对他很好，因为他就跟老板理念不合，他就很想离开。然后他来找我，我看他流年是化忌了，明年今年是小人，明年是化忌，那不能走啊。我说你不好，这个你要等他稍微忍耐一下嘛，因为你到42岁，就10年都是。忌啊，都是杀。那个看起来的话，你一般要看小流年的话，到45岁以后再忍2年好了。今年43岁，再回答什么？他说：“老板哈，为什么跟他理念不合？因为老板给我的薪水，我认为他给我太多了。我很想帮他做很多好事，可以这样做。如果可以让老板更多赚点，我每次提出他，老板说你不要急，我知道你不要急。好，那我跟老板提什么要求，我要什么待遇，他通通给我。可是我要提什么计划去做，如何对老板好，他通通不听的。”所以我是觉得很难过，我想不想干。哦，我说你要再耐心干下去，你这老遇到这个老板太好了。哦，而这个人也好，为什么？就是有游鱼之美。诸位，你知道现在多少人没有游鱼之美？你给我钱是应该的哦，因为我很行哦。然后他从来没有想到说我要做多少事情。哦，所以每次都告了劳基法，好，每次搞一个出来都是这种人。哦，所以诸位如果是。在法官的时候先问他，人家告的时候问老板为什么开除你，哦，一定有原因。哦，占卜。那历史上有哪几个人做到？像周公就可以做到。好，哦，还有伊尹，有没有？都是有游鱼之美的人。占卜呢，旁边是雨在那边下，三小儿日当天，君子观人，隐喻人。雨在那边下，代表受到恩泽，受恩泽。三小儿呢？好，三人呢？三人在一起呢，有核心之象。好，三人成虎啊，好，三个人就成为老虎了。有核三小儿就有核心，同心协力的象。以国度来说的话，就是有德之国。哦，有德之国。日当天代表君民之相，哦，所以如果你卜到这个卦，
你说你现在我想离开这个公司好不好？不要离开，你的老板太好了，他看得很清楚，你只是一时他还没有反应出来，你稍微稍安勿躁，君明之相。相案代表有求取的相，哦，你什么时候跑到相案面前去求，好、哦，想求取，好、哦，心有所求取的，金子官人，好、哦，代表天子身侧的人，好、哦，还有过去的天官，过去的天官他的服饰呢，就是金中带紫，哦，配起来的。哦，金子官人讲的也是天官，所以以前很有名的唐朝的帝师杨君松啊，杨就平这个人呢，就是金子，好、哦，他配的衣服就是金子的。引了一个人有没有？金子官人引一人，引就是提拔，哦，推荐，哦的意思。三个儿子呢，居大长子位，好、哦、陈格，好、哦、就被陈这个三类乙。第一个早发，如果你到个家里面有一个人来跟你诉苦，哎呀奇怪，我那个大儿子二儿子都很差，你们老三的很行啊，哦三类乙马上就要想出来了，哦什么大儿子到同性恋的闺蜜嘛哈、哦、三类乙早发的叫，还有健康平安，所以如果你发现了，如果你三个字身体不好，应该做了一卦上去。好，第三个婚提前5年早婚之相，比如说他的命上26岁结婚，他做了三年一了，21岁就跟你跑去结婚了啊。同父异母的相，这个怎么解释啊？他没有经过你的指点，自己就跑到一卦上去住了，哦，你家就问他，你去看看那小孩子，看看是不是眼睛是不是上下不相等啊，哦，然后同父异母，好、哦，因为太阳一个旁边是雨在那边淋啊，啊、哦，太阳只有一个在上面，